早不下雨，晚不下雨，刚好下班的时候下雨，而且下的不是很大雨，这就造成了一个结果，那就是下着雨，然后我没有办法出去其他地方，然后因为下的雨不大，所以车子里面特别的热，前两天都是很早就乌云密布了，没什么太阳，然后下班的时候下着大雨，所以车子里面不是很热，今天车子里面超级热，然后外面还下着毛毛雨。走吧，回家。好雨啊！原本刚刚还下着太阳雨，我还以为今天有很大的概率是可以直接看到彩虹的，想多了。今天我决定从另外一个地方，另外一边，另外一条路回家。没有什么特别的，只想走走看。再去加这个麦克风了，所以我就用这个6300来进行，就是声音的对轨好了，那么为什么要这么麻烦呢？那是因为 ZKN 的这个收音实在太差了，OK， 那么今天长话短说，因为Vlog 改进的一大重点，那就是画面要多，但是不能重复性太高，而且不能太无聊，所以。按照我之前的很多经历来说的话，太多的 vlog 都太无聊了，太多一样的画面，那通常都是在同一个地方，然后大概跟大家分享一些事情，然后我想要减少这一部分画面，那么加上昨天所说的，数据量要多，又要有用，不能够太无聊，所以我非常努力的想要尝试。更多特殊的机位，更多特殊的这个记录方式，甚至加上一点摆拍，那么希望大家会喜欢。今天影片先到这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